欢迎大家来到黄总夜场。那么说到今天呢啊，其实如果说这个国际盘啊，没有什么特别了哈、啊，比较特别的反而是我们台股哈。当、啊、什么一开盘，你看到一开盘仿佛就已经不见天日了哈、啊，然后跌到最后一样给你收低，这样总共跌了113点，跌了113点，发生什么事？似乎呢没发生什么事啊，就反正跌给你看了、啊，外资卖它就跌给你看啊啊，这个样子的一个情况之下，一个东西来了，它到底跌破哪里？跌破季线，跌破季线，来看到这个日 K 线哈，日 K 线里头了哈，单单这个礼拜四天在哪里？一二三四这四天哈，在礼拜一的时候，那个就叫做黑色星期一啊哈。礼拜一不只是这个大盘本身下跌啊，包括个股跌停特别多，那个叫和旺效应，那个都讲过了哈。然后紧接着呢，来红 K 棒之后再下来，来请问一下，如果你懂 K 线十三招的话，请问这个叫什么学名？这个叫什么学名？那我要讲什么 ？K 线十三招 ，K 线十三招。请问刚刚说的这个礼拜四天组合叫做什么学名？来，下降三法，下降三法啊，对不对？跌一下之后再来呢，一二三，开平走低，砰，挡下来，还破前低，还破前低，下降三法在这里。啊，这样跌下来啊，跌到哪里？来仔细看，跌到9600，刚刚好一点不差，跌到9600。你看人家撑得多么美妙，不美妙，不美妙。9600刚好是一个整数，没有错了哈。照理讲，它如果够强，应该撑在哪里？应该撑在季线吧？是不是？应该撑在多方缺口吧？来看到季线在什么地方？这一条上扬的季线。就在今天给跌破了哈 啊所以呢你仔细瞧嘛，前两天测季线都还撑住，前两天测季线还撑住，但是到礼拜四呢已经破给你看，已经破给你看。还有呢，除此之外，这里是一个重叠支撑啊，看这边多方缺口，请问这里是多少？这里在前两天我们特别要提示了哈，它这点位来缺口对岸就要9630点，跟这个季线来讲的话，大概两个算是重叠支撑比较强吗？本来是如此了哈，所以之前有撑嘛，啊，原本有撑嘛，但是今天撑不住，跌下来了，跌下来跌到9600，你以为9600很美妙，不过看这个样子，破均线破多方缺口封闭掉，这种情形反而是不美妙啊！请问一下啊，要是不美妙的话啊，这一下子的破均线之后，应该要下探哪里？应该下探哪里？忠实的观众们，如果看我的节目，你都有做笔记的话，心里头应该要有概念。应该要有谱啊，那个谱在什么地方呢？早就谱给你看了哈。来，要看什么？看周 K， 看周 K。哎、欸，虽然说了到下明天呢、啊、才是收周 K 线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一张周 K 呢是什么时候的？5月8号，上个礼拜到周末的时候。那么当时我提醒你一件事了哈，这个行情到底好不好？多空在这个地方做拔河，重点要观察什么地方？来，第一个你看到这一个是一个代表性的多头版图。红 K 棒多头版图在这里，中线在哪里？9725，中线在9725，在上个礼拜五的时候，它已经收盘收在中线下，收在9692，破中线，中线叫做贯穿点。当它破中线，代表什么？代表说呢，换边发球，还记得吧？看我节目呢，应该都有印象啊。所以这种情况之下，换成空方发球。好，空方发球呢，如果说想要得分，朝哪边而来？换空方发球要得分，就要朝这里而来。看到这个是多头版图基点，多头版图基点9541啊。好啊，这一下子的话，你眼看着它越来越接近了哈。换到最新的了，最新的了哈。到今天周 K 累积到哪里？9600，距离9541啊，其实只剩下呢没有几十点而已哈。那明天刚好要收周 K， 那要不要来探？要不要来探？啊，来探的情况之下。到底有没有支撑？哎、欸，要是说那里还撑不住的情形哈，给他上个礼拜破中线啊，如果紧接着呢，这个礼拜变成破基点，并且收在9541基点下，请问一下，按照 K 线十三招学名叫什么 ？K 线十三招学名叫什么？那个学名就叫做黑吞噬。啊，周 K 黑吞噬的话，你可就要小心了。要是周 K 黑吞噬，你可就要小心哈。啊，所以呢，一个重点来了啊，请问一下哈，这个地方这个所谓基点9541，到底它的支撑性好不好？支撑性好不好？对对，要是它撑得住了哈，那当然就好了。撑得住的情况之下，比方怎么讲？你看到吗？之前不是在这里吗？9503不止呢，在之前你看到了哈。
来日 K 来看最清楚，之前9503对测了好几回，再来9508 9508 9512我都还记得啦，屡测低点，屡测9500，屡测95至尊，硬是不破，硬是不破，佩服他，佩服他，于是人家有办法拉到万点嘛，于是有办法拉到万点，那现在是不是又要来测这个所谓95至尊呢？啊，如果再测95至尊情况之下，欸，既然之前韧性来得那么强啊，啊，现在更何况这里还有所谓的多头版图基点，那所以你当不破还撑得住啊，如果你当不破撑得住的话，来这个样接下来剧情可能怎么样还记得吗？在之前日 K 线这里头呢，我曾经做一个模拟，模拟怎么样？我说两种版本了，啊，哈，两种版本，一种的情形就当它下来啊，这个9630就缺口被封闭啊，封闭不是就死了哦。这里9508，这里9503下来，只要9500还是不破情况之下，可以有如这个红线这种情况啊，进行什么？进行什么？高档盘旋大震荡，震荡干嘛？啊，不是换手之后为了攻更高了哈，而是呢震荡盘头。震荡盘头啊，不管你信不信，那好歹呢，如果他这里还有撑9500不破，95至尊硬是呢同样不破头啊，那是不是这个行情他还可以接着再给你拉向万点，是不是可以创高？我不知道啊，再来如果改天再下来，再来一次，再来几次，要几次我不知道了啊，这是一种模拟，对对，震荡盘头，那这种情况之下，你要期许呢，后面你照样还可以重现万点，可以啊，甚至再创高，只是恐怕创高也不多了哈。但是问题来了，万一啊，它形成黑吞噬，万一甚至连9500之前屡测不破的这回反而给它灌破的情况之下，来看到这种情形，这种情形，比如这个蓝线，比如这个蓝线，要是这种情况呢，直接给你灌破9500而下，不是说这一下子了，行情因此就崩盘了哈。我相信不会，我相信它要死之前还会演出一个逃命线，还会演出逃命线，只是从更深什么地方演出逃命线啊，那种情况你就不要指望它再给你过万点，那种情况下有可能构成什么菱形顶，嗯哼，对对。这个模拟两种版本到底哪一种，我们也办法划线给他走，是不是？我们可以走走桥没关系，是不是？说一个重点来了嘛，一个重点在哪里啊？明天到底要怎么样？到底这个支撑到底强不强？我告诉你，如果在我认知里头了哈，啊，我在此不会跟你讲啊，这个行情要给他这一次呢直破9500的几率比较大，我可不会这么讲。照理讲，他要直破9500的话，应该这种情况之下对很多人啊还会出乎所料，对不对？那如果在这个地方它撑住呢，说起来比较有道理。除了它是多头版图基点之外，再来往下看，这个叫布林轨道。布林轨道呢，从原本万点这里是上限，上限给你打回，打回到哪里？上扬的中线，上扬的中线在哪里？来看一下，刻度在这里，9531点，还在往上递升。9531，那这个9531呢，跟这个9541不是很接近吗？更何况下面还有屡测不破的9500。啊，这个样讲来讲去的话，仿佛呢，这个行情接下来明天如果真有低点的话，接着又要超万点了，多棒！那代表说它即将要诞生一个绝佳的买点吗？来看一下呢，我最新的传真，标题上头怎么写的了？关键在明天或者下周一呢？不见得明天就可以水落石出啊！关键在明天或者下周一啊！如果想低阶，你要想低阶股票不是不行了，啊，哈。最近这个礼拜我们有没有低阶股票？有啊，不是没有啊，对不对啊？如果你还想再低阶的话，应有提醒。提醒什么事？我提醒这件事情，跟我的会员提醒这件事了，是我一个好朋友跟我在探讨的，跟我探讨，他提醒我的，崇哥，要是下个礼拜，他所想是要是这个假日，要是这个假日怎么样的话，下个礼拜一开盘直接就怎么样？不是我讲的哈。我那个朋友提醒我的事，我顺便呢提醒我的会员，顺便提醒我的会员，要不然的话，像我所讲的嘛，哈，照理说呢，这里支撑应该强啊，这里的支撑有重叠性支撑啊，这里的支撑应该是要强才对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不敢跟你保证任何事，只在节目当中跟你分享一些态度了哈。好 ，OK， 那比方说行情如果要强的话，像之前啊，很多人就拥抱什么？要报这个所谓的金融股，对对啊，刚好金融股今天金融龙头老大今天暴利多，暴利多，来看一下，一家富邦
专营武功股金控，一家富邦专营武功股金控，好，他前四月纯利已经达到多少？314亿，哎，一家赚的比五家国营的来的还要多啊！请问一下，谁比较厉害？当然是富邦厉害，当然是富邦厉害了啊！这个样子，你看啊，暴利多这两天不是讲到吗？你如果看新闻来做股票，看新闻做股票的情况之下，是不是一定呢可以得逞？是不是一定可以开心？不见得了。富邦报这个样子，你以为要涨个半只、一只涨停？没有呢，他给你打下来，打下来比较接近跌停了，怎么这么一回事？怎么会这么一回事呢？明明暴利多，这个不是利多，不管是什么东东啊，股价会给你打下来。还记得吗？在前不久，大家拥抱金融，甚至于追涨金融的时候，我也提醒过你，提醒过你什么？我就拿龙头来讲，还记得吗？当时我第一个提醒是国泰金，因为国泰金呢，如果说了哈、啊，要去检测国泰金它本身一个压力啊，说起来比较简单，简单在哪里？来看到月 K 线，我曾经给你计算过嘛，国泰金原本第三关、第三大关在哪里？559，当时股价涨到565，涨到565，这个叫突破吗？没有，还在这附近，还在这附近，559、565差不多啦哈。那你再给它上去的情况之下，你看到周 K 线里头，我让你明白，周 K 线它过三关之后，那回升不见得创高。来，如果回升而不创高，最大干字角在哪里？564、564半对数运算的啊，是不是？那这种情况，它来到565、565啊，564跟这个559，原本就重叠反压。原本就重叠反压啊，所以的确，你看到30分钟 K 线啊，我看到月 K， 看到周 K， 也可以看到呢，细部分解的30分钟周30分钟 K 线565的确遇到压力打下来，打下来人家强势整理啊，这里第一关539打到537而已，人家就准备要跟你反弹哦，有没谈？真的有谈，不是没谈，谈起来我一样再提醒你一次啊，别忘了564到559重叠反压。换作是我的话，没有教你要去空它啦，起码我会停停看，起码我会停停看，对不对？从月 K， 从周 K， 我就知道30分钟 K 线上头呢，这个高点也就是这个反压地带，叫反压地带。好，搞了半天之后，请问一下，它到底是过高点，过那个关卡反压，或者呢，下来之后把这个原本呢强势整理的一个关卡支撑539跌破了呢？来看一下现在的日 K 线，你就知道了。啊，之前撑在哪里？强制整理，现在似乎不然了哦，534了，534。就在今天呢，国泰金它往下掉，啊，来到534的情况之下，啊，你说呢？啊，是不是这个所谓第一关来啊？再计算了一下，第二小关、第三小关，好，你都可以计算，固然没有错，但是你要提，我要提醒你哦，要是说它从低档累积涨幅这样起来的话，啊，刚刚所讲的小关指的是这个范围而已，所以有时候你要搞清楚了哈。刚所讲的小关在哪里？是计算这里这一个短波背景啊。要是它来个全波性总修正的话，啊，如果来个全波性总修正啊，请问一下 ，P1 在哪里 ？P1 在哪里？这个就重点了，重点呢，观察中期的你就必须心里头要这样的一个谱。好 ，OK， 我们回过头来，金融龙头啊，如果要讲到富邦金的话，刚好暴利多，你刚刚都看到了哈，啊，股价怎么表现的？这个我们之前谈过吗？照样谈过，照样谈过。怎么谈的？来看到，我要拿出富邦金月 K 线，对不对？那么让你明白到，它原本这档个股在上涨的情况之下，有没有按照半对数逻辑？有啊，当初给你来一个大涨之后，来一个大回，回到哪里？第二大关27.9，从这个地方筑底之后再起来，是不是？所以接下来你就看这一段。我是把这个来龙去脉按部就班讲给你听的。这一段从 27.6 以来，看到就是周 K 线里头这个地方来，过程当中呢，这样的一个平台整理照样是按照半对数的步伐逻辑，有没有？第一关刚好在这里，然后从这个地方呢开始展开啊，可以说呢，去年以来到现在的一波涨幅 38.85 以来，来看一下变成日 K 38.85 起来，到这里发展到这个地方呢，你可以试着借进出1、2、3、4、5，哎，要是这样波浪界定没有错的话，你就发现一个很重要的症结。症结在什么地方？之前告诉过你了哈。如果这种界定五五的话，那你用目测就晓得了。第三波它小于第一波，是不是？但是艾瑞特铁律告诉你了，第三波不能是对等的一波啊。所以呢，要是第三波小于第一波，那同时告诉你，第五波应该要小于，最起码不能超过第三波。
到底有没有超过它？饭店说 H 值运算 H1 在哪里？693，我运算的时候当时股价来到677啊，利多呢正在发酵，涨到677，准备要冲693，会过吗？结果呢，当时的观众们很清楚吧，冲到哪里？69，冲到69，冲到69，你看没有过693，它就回头，它就回头，是不是？除此之外，再来看一下布林轨道日 K 里头啦，在这里缩合挤压之后，往上做突破，告诉你方向，然后紧接着轨道扩张出奇，要看哪里？看下线，下线转折向上，告诉你涨势，暂告一段落。这些东西你听久了之后，应该通通背起来了，都背起来才对啊，是不是？啊，这种情况呢，啊，不代表它应该在这里呢，刚好对应什么 ？H1 刚刚讲了多少？69.3，配合布林轨道线，应该要稍微做一下整理嘛。做一下整理的情形之下，那你说，这个样子呢？黑 K 棒，应该呢整理，有没有可能它回购了呢？短线回购照样可以再起来，是不是这么一回事呢？除了看日 K 回购头来，你再看周 K， 再看周 K。那么我们所讲到五波是在哪里？周 K 里头也一样，38.85来，12345，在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那你刚刚看到了这个日 K 布林轨道。你看到这个所谓扩张初期，看下线，下线转折向上，是不是啊？毕竟它有回了，日 K 短线部分是如此，但是你看到周 K 哦，如果周 K 来看，它轨道一样扩张，扩张之后，现在你要涨势一样看下线，下线一样在转折向上呢。啊，如果因此导致一个中期性的回整，如果这个样子的情况之下，你是不是有必要改天提防来个全波性？如果总修正 P1 在哪里 ？P1 在哪里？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我没有办法告诉你，他是不是马上真的要这个样子发生？但是我提醒你的东西在哪里？是不是？就好比呢，我一样在提醒我的会员，如果想低阶股票嘛，应该有提醒，要提醒什么东西呢？我们先进广告，马上回来。恢复家园时，请穿雨鞋、戴手套，先做好自我保护。冰箱解冻过久的食物请丢弃。水要煮沸，食物要煮熟。积水一周就会生蚊子，废弃容器要尽速清除。多一分警觉，多一分自我保护。我们知道您在乎的是绩效，也了解您关心的是竞争力。韵达投顾永远值得托付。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看你这么年轻，怎么就气喘吁吁的？爷爷，你怎么都不会喘？除了运动，我也定期做体适能检测。体适能检测，你看，全国各县市都设有体适能检测站，提供民众检测。项目包括肌力、肌耐力、心肺耐力等多项检测，还有英法族专属检测项目哦。这里的教练亲切又专业，那我也要定期来检测。运动九九，健康九九，教育部体育署关心您。
欢迎大家回到节目现场哈。像我们刚刚所举例的哈，固然呢，有人像这个金融股龙头老大，你看到涨多之后啊，不排除倾向于回档。那除了国泰金，当然呢，包括富邦金利多不涨还反跌哈。当然相对来讲，不是每一个人都一样啊，但有人早就已经跌了哈，而且跌得一塌糊涂的啊。比方说呢，来你看华亚科，华亚科从 62.2 跌到30块钱，这个地方相当于股价腰斩都超过，腰斩都超过，是不是有人那么可怜呢、啊？而且怎么跌来看到中规中矩哈 ，A 波下跌之后 B 波反弹 ，B 波反弹之后再来一个 C 波下跌破底给你看。是不是啊？这种情景之下呢？啊，我们说如果有人涨多之后回档下来，请问第一关下面在哪里？那反过来讲的话，啊，如果这个家伙他跌过了啊，请问一下反弹第一关在哪里？这个反弹第一关指的呢是应该先针对西坡下跌，西坡下跌 52.3 到 30.35 来做运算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就把这个西坡调出来看。来，华亚科西坡 52.3 掉到 30.35， 当一个背景来讲的话，反弹第一关请问在哪里？反弹第一关在哪里？我们还没算啊。如果说有人呢在高档套牢的话，那你想说呢，到底它反弹起来，你有没有机会可以解套？你要先看一下第一关在什么地方了、啊、哈。嗯哼，来一个数字就出来了，37.4，没有错，这个是第一关啊。374，你抄录下来，这个参考没有关系啊。啊，所以呢，你看到人家股价 A、B、C 之后，来。一根涨停，来两根涨停，这个是到昨天了哈，到今天人家还有更高点，但是请问今天高点华亚科摸到 37.4 了吗？还没摸到，当然还没摸到 37.4 啊，没摸到那里的话，结果股价到最后就收回了啊，就收回啊，这个样子的话说真的话，是不是表现的话还不够强呢？好，没关系哈，一个东西嘛，我相信忠实观众们很清楚哈，像我跟你讲的，在前两天是不是我们把空单回补了之后，获利回补空单之后，到昨天，那昨天手上就剩多单了。剩多单情况之下，好，心里头固然想着它反弹第一关 37.4， 对不对啊？但是没有人告诉你啊，它是不是一路呢可以直接给你呢到这里先持得点呢？不见得，不见得哈。股价往往是波动啊，波动呢有起伏，上上下下都可能。好，没关系啊。如果这个样子的情形来讲哈，你固然计算第一关，但是呢，你一样要取样短波，短波 40.9 到 30.35， 你看到哈，它其实这个中规中矩的哈，这个所谓的西波下跌，1、2、3、4、5，五波是下跌。好，最近的一波409到 30.35。先取样这个背景，来来来，30分钟 K 线来看到 40.9 到 30.35 给大家反弹起来，反弹起来，那反弹起来情况之下，你要计算短波的啊，这个短波情况关卡在哪里？关卡在哪里？嗯哼，让你明白哈，不懂半对数三分线，你对指数股价就没概念。一个数目字就来了，35.2，352第几关 ？P2。P2 35.2， 来，今天高点30分钟 K 线啊，高点 35.25， 再来一次 35.2， 收盘收黑，没错啊，抵住所谓第二关，抵住所谓第二关啊，来 OK 啊，再来，你看到啊，联发科一样 ABC 两个，一个低价一个高价，但是结构都一样啊， ABC 下来破底，破到什么地方去？ H1 值367早给你算好了，跌到哪里？ 366， 好， 366起来之后，那你看到这个是它西坡的过程，西坡五波是过程之后，如果来个反弹，反弹第一关在哪里？反弹第一关，嗯哼，有时间吗？算给你看，没有关系啊，来一个反弹第一关，来一个数目字出来了，拜托擦这叫嘴啊。好，没时间了，结果还按错，真是的。嗯哼，再一个按一遍好不好？来一个数目字出来了，414，因为有人会关键414啊，请问一下，这一下拉到了吗？没有啊，今天联发科一样是收黑啊，到402就回头，没到414啊，为什么？426.5到366，短波的拉起来，请问一下，嗯，结果，来，给我算完好不好？数目字多少？402，P3，402。我必须告诉你一件事，对不对？今天请问一下，我们手上是空单或者多单？告诉你，昨天呢，我们是多单没有错，但是到今天，我们现在暂时已经空手。明天接下来，如果行情再拉尾，能不能再做买进？必须要提醒你，希望你知道。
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